嗨，大家好。我呢在增江岸边这条堤岸的马路上开始我回程的骑行。我们先在这边观望一下增江。这里呢肯定不是最美的这一段我相信已经骑过了增江10里画廊了，但是呢从这边从高往下看呢，还是可以看到增江这条碧绿的河流，还有后面的层层叠起来的群山。我觉得这边真的风光无限。好了，那我们就不耽误太多时间就从这边呢再原路返回。从这个方向呢再来看看这条增江，就是我右侧这条开阔的河流，它的无限风光。今天风比较大江风习习吹来，挺凉爽。原来这边是湿地公园的入口这你看下面呢是可以下到下面去的，但是我抬着车这样下去，等一会儿会不会要上来呢？现在还是算了吧。多少钱？这个下面呢倒是可以更近距离的和这个增江风景来接触，但是我想着还是见好就收吧。
好，我们回到堤岸的马路上面继续骑行。以前呢，在增江十里画廊曾经来骑行过，走的就是最清水的、优美的这些风景里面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只是吃了饭以后消消食就随意的在这个马路上骑一下。感觉有点像在从化温泉镇的流溪河那条，也是堤坝上面也是类似这样的一条路上骑行，就边上的这种感觉风景都差不多。我看这条堤岸的路还是蛮长的，应该有个几公里吧，来回起码应该有5公里左右。你看这个增江里面还有一个一个小岛，一片一片的绿洲。
终于骑完了这条堤岸啊。对，走下面那条，倒车，倒车，然后从那里。山中古庙服务区在这里了。这边还有个碉堡，游鱼岭碉堡，这什么时候留下的呢？先打仗用的吧。它也是原材料。虽然是tân江边的一条骑行道，但是因为这些树木啊，把这些风景都遮了。我看到有人好像把车都开到了江边去了。这就是一个江边，应该是算是一个码头吧。从这边可以稍稍来观览一下金江。哦，就很美的。这里有个弯道，从那边的穿过去。哦，这边很多人在那边休闲呢，搞得很脏就是。还不错。正好在一个豁口的地方，可以看看开阔的tân江的江面，觉得也挺不错的。OK，
我们继续回去的路。哎呀！我感觉现在国内老百姓对于这种到江边、海边、绿地公园里面去搭帐篷休闲的这种热情是越来越高了。以前好像很少有这样的情况。我觉得这个也是对一种自然美好的向往吧。我们直行轉彎啊，定點啊？鱼肚糖水。莴仔糕、水梨海底椰。要水蛋的，可以嘞。开心又漂亮。就好。商业的那个词啊。再次路过这一片荔枝林。如果走在
走没，他就走歪了。开车其实真的是不打紧啊，就只能买那种50红高 mini 2个座的，只能保证2个座没事。你好厉害哦！你努力了吗？你努力了吗？好，今天就。这小路上啊，骑行的人还真多，尤其是一家人啊，4、5个人一台那种家庭用的单车，骑在马路上。今天这么来回10几公里，在曾家边上的青岛上骑行，非常的爽快。我的水，啥时候？他们过来这种。在这到乒乓台了我。这边有一个水门站啊。骑到这边呢，我才发现啊，其实曾江十里画廊最美的那段呢，应该是在莲塘以北。那边呢有很多的一些设施，有很多的建筑物，但这边呢胜在比较原生态，觉得就这样骑行一下挺好的，和自然更亲近一些。我刚刚好像就是从这边骑下来的，不妨稍稍往前去骑一段吧。
穿过这片竹林啊，这边有一条路可以转回去了。哦，原来这里要爬坡。这样的路都能上啊，厉害。对。好，从下面推着车上了堤岸，又来到了这个堤岸路上了。前方呢就是我刚刚出发的地方，只不过我是从那个下莲塘路绕。话音未落啊，这快电池用完了。现在呢，已经在这条堤岸路上，从下面啊，就是真江边上的骑乐上来，应该推车上来啊。那前方呢，就是今天我吃饭的那个餐馆，也是我停放车的地方。转了一大圈啊，还是非常愉快、非常爽快的一段骑行。主要是天气好，比较凉爽。当然，这些江边的小道景色更加的优美。那好了，现在呢，我就骑回去拿我的车去。这里呢，很多农庄啊，他们自己养了很多鸡鸭、鹅之类的，你听到这些家禽的叫声，此起彼伏。所以我觉得生活在一个大城市边上啊，拥有自己的农田，做一个农庄，靠山吃山，靠水喝水，这种生活非常的闲适啊，也非常的自由，而且呢还能享受到这个大城市的生活的便利啊。
包括一些时尚的元素。就你要想到大城市里面去沾这些城市的热闹的氛围呢，你随时可以开车去。我觉得这样的生活呢，应该是比较惬意的。当然，你恐怕也得要忍受一些乡村有的一些不便。但现在基本上水电网络都跟城市无疑了，所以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不便。不管怎么说呢，作为城里人，时不时就到这样的乡间来走走，满足一下这种面对大自然，我觉得肯定是有这样的需要。所以无论如何说，这是一次非常不错的小旅行。好了，这边呢就到了尽头了，你可以看到有多少人在这边摆卖。所以农民呢还是很勤劳的，有赚钱的机会肯定也不放弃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在这边呢结束我们今天在增城，应该是增江画廊边上的莲塘村呢，在莲塘春社这个算是乡村的旅游的地方吧，结束我们今天的小旅行，非常愉快的一天，分享给大家，也祝大家呢愉快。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，改日出行，再见，拜拜。